福迎邻，长照升级，赞！嘿，嘿，阿妈一定会记爱嘿一声了哈。国家级的老人长期照护的整个研究的计划呢，中央目前呢啊正积极的在推动当中了哈、哦。那我们是跟中央反映啊，我们希望这样子的一个研究中心能够落脚在我们云林县。为什么落脚在我们云林县呢？第一个，场地是绝对没有问题的，因为我们在高铁的啊、这个台大的分校预定地呢，还有四五十公顷的这个土地呢，非常的宽广啊，是足以来作为这个中心设置的基地使用。第二点呢，我们有丰沛的医疗的资源啊，那这个台大的这个医疗团队啊，包括他们整个教学研究的团队呢，都强力的来支持我们所提出的这么样一个计划啊。那在第三点的理由就是说，云林县的老人人口是全台湾第二高的啊，那包括嘉义县是第一高的，其实彰化县啊，也就是彰化、云林、嘉义，甚至到台南啊，是台湾啊老人的这个人口呢，可以说是密度最高的一个地区了啊。你要做研究，要做这个实践等等呢啊，其实就是在这个基地上来推广呢啊，是就近的啊最方便的一个地方。所以我们希望国家能够正视这么样一个地方提出的需求，尤其在这个地方南来北往哈、啊，都可以关照到哈 啊，除了云林之外，我想没有更适合的地点。云林而且是有丰沛的相关的医学跟研究的资源，我们希望中央呢啊能够顺应民间的需求，把这个中心设到云林县来。我们希望我们找到模式之后，开放给更多的单位一起来学习。然后呢，从明年一月份开始，中央会再有其他示范计划。我们希望可以协助其他的单位，在云林县的其他的乡镇市也去申请这个示范计划。希望可以在四年之内，让云林县二十个乡镇市都有示范计划的导入。那我想，云林县会在我们县长领导之下，会成为台湾整个长照的模范县。然后，就像我们之前在中央经常讲一句话的，云林县可以成功，那全台湾其他县市没有道理不成功，因为云林县是最辛苦的地方。可是我们云林县可以争取到第一批的示范计划，代表我们是很有潜力的。